报复一个人最好的方式不是翻脸，而是鬼谷子的3句话：有人的地方就有江湖，有江湖的地方就有恩怨。当你遇到有仇的人，如何才能有效报复？如果你翻脸不认人，或者随意撕破脸，反而会伤害到自己，尤其是敌强我弱的时候，你一翻脸，对方就马上揪住你不放，打击你的有生力量。总要找一些长久之策，让自己赢到最后。战国时的鬼谷子隐居乡野，带出了张仪、苏秦、庞涓、孙膑等一批高徒，让天下大事都在自己的掌握之中。他的3句话在弟子、军事家孙膑身上体现得很明显，也让孙膑走出了低谷，迎来人生的高光时刻。这期内容我们就来鬼谷子的学生孙膑是如何从人生低谷逆袭，最后完美报复了那个陷害他的老同学庞涓，以治房间用巧劲。咱们先说说孙膑和庞涓的故事。这俩人本来是同学，一起在鬼谷子门下学习，后来庞涓先下山去了魏国，混得风生水起，当上了将军。孙膑学成之后去找奔这个老同学，本来以为能得到照应，谁知道庞涓看到孙膑比自己厉害，心里特别嫉妒。庞涓就编造罪名说孙膑要叛逃，结果魏王下令把孙膑的膝盖骨给挖了，还在他脸上刺了私通外国4个字，想想都疼啊，这得多遭罪。更过分的是，庞涓还假惺惺地让孙膑把兵法写下来，美其名曰避免失传，其实就是想偷学。要是一般人遇到这种事，肯定气得直接翻脸了，是不是？但孙膑没有，他用了鬼谷子教的第1招，叫做以治庞涓。这招说白了就是要用巧劲，不能硬碰硬。孙膑突然想起来下山前老师给他的一个锦囊，里面就3个字：诈疯魔。然后他就开始装疯卖傻，一会儿哭一会儿笑，还拖延写兵法的进度。这招特别管用，因为当你面对一个比你强大很多的对手时，直接对抗肯定会输，唯一的选择就是智取，最重要的就是先保住自己的性命，保存实力，这就是以治房间的精髓。以后办事要特别谨慎，多长几个心眼，别再让对方找到机会伤害你。智慧其实就是你的盾牌，能帮你洞察一切。你要慢慢收敛自己的真实情绪，别什么心情都写在脸上，这样对方反而会对你有所忌惮。具体要怎么做呢？就是继续学习，把这次受的苦变成经验，避免第2次受伤害。还要学会察言观色，找出对方的弱点在哪里，看看以后怎么反击。最后就是要守住自己的本性，但是要用一些假动作来迷惑对方，别让他狗急跳墙。2. 以利时间，善利用孙膑装疯卖傻了一段时间，偶尔写几句兵法，让庞涓觉得他还有利用价值，所以就没有进一步迫害他。后来齐国的使者来魏国，发现了孙膑的才能，就偷偷把他带到了齐国。到了齐国之后，孙膑受到了齐威王和田忌的重用，当上了军师。这时候刚好庞涓带兵攻打赵国，赵国向齐国求救，孙膑就提出了那个著名的围魏救赵的计策。庞涓在赵国打得正来劲呢，突然听说自己的老窝魏国被围了，赶紧撤军回援。这还没完，后来孙膑又利用庞涓急功近利的性格，在马陵之战中设下埋伏，把庞涓引到一个死胡同里，一举歼灭。这就是鬼谷子的第2招，以利时间。利益这东西就像一面照妖镜，能把人性的善恶美丑都照得清清楚楚。遇到那种特别恶毒的人，你千万别跟他争利益，那样他会把你当成更大的敌人，用更狠的手段对付你。你应该反过来，适当大方一点，给他一些小利益，让他觉得你还有价值，而且对他没有威胁。等到你要对付他的时候，就用一个很大的利益去诱惑他，让他自己往坑里跳。这就像钓鱼，你下了饵，鱼自然就上钩了。老话说得好，人为财死，鸟为食亡。人为了名利、地位、
钱财这些东西真的是什么都能干得出来，你抓住这个特点，就能牵着那些唯利是图的人的鼻子走。跟你要报复的人讲道理谈道德，那简直是对牛弹琴，他们根本听不进去，只有利益才能让他们迷失自我。这时候保持清醒的你，就能让他好看了。3. 百合得当能进退，最后这招特别重要，叫做百合得当。鬼谷子在《百合》这本书里写道：阳动而行，阴止而藏。阳动而出，阴影而入，阳动而阴，阴极反阳藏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该行动的时候就行动，该隐藏的时候就隐藏，该表现的时候就表现，该收敛的时候就收敛，要顺应形势来掌握主动权。孙膑一开始就是太实诚了，对庞涓毫无防备，什么都表现出来，结果特别被动。后来他学会了隐忍，把自己的智慧藏起来，根据庞涓的一举一动来安排自己的行动，所以每次都能赢。最厉害的是，等到庞涓被消灭之后，孙膑没有贪恋权位，而是选择了隐退，彻底离开了江湖的纷争。这真的很值得我们思考。万事万物都有它的规律，人也不例外。花开总有花落时，你今天报复了这个对手，明天还在这个江湖上又会有新的对手出现，冤冤相报，什么时候才是个头？掌握对抗的主动权，你能赢一局，但是懂得主动把握自己的进退，能赢一辈子。做人要懂得张弛有度，进退有序，这样被人伤害的可能性就会小很多，你也能活得更从容。所以报复一个人不是要野蛮的对抗，也不是故意找麻烦，而是要把麻烦化解掉，让自己过得更好。人心就像深不见底的山谷，根本看不透，我们只能顺着人性去观察，去应对，才能心里有数。遇到那种惹不起的人，该退就退，该躲就躲。等你慢慢成长起来，机会成熟了再说不迟。多学学鬼谷子的智慧，用智慧来对付野蛮，用利益来诱导对手，用顺势的进退来保全自己的一生。人在江湖走，哪能不湿鞋？但是别急着生气，要把眼光放长远一些，好好想想怎么才能成为最后的赢家，做到宠辱不惊，去留无意。鬼谷子他不光教你为人处事的智慧，提高情商的方法，还有修身养性的道理。